请小朋友来到台前，请让我注意这就好记得。让先来记得，这个天父，我们感谢你，站在众人的面前的这一群小朋友、青少年。是我们教会未来的火种跟希望。主你在他们的身上要显出你的荣耀来，因为他们是你的孩子，是你的子民，是你的荣耀，是你的冠冕，是你在这个世界上要兴起发光的种子。主你告诉门徒说，让孩子来亲近你，不要禁止他们。所以我们在聚会的当中，我们首先要奉主耶稣的名来祝福他们。我们要祝福这群年轻人这群小朋友，他们的头脑智慧是从上帝领受而来的恩典，每天都有新的恩膏来浇灌他们，他们的心充满着从上帝来的慈爱，他们在同学的当中要比他的同学们更有爱心，他们的手所要做的工作，所要读的书，所要服侍的人，上帝要兼顾他们的所作所为。他们的脚将来要为主来奔跑，要为上帝来建立上帝的国，要扩展大卫的帐幕。我们求上帝来祝福他们，让他们在年纪还轻的时候就来认识你，就得着这个福音，就认识这个信仰。将来要让万民因为他们来得到祝福，让与他们远近相交的人都蒙恩得福。
他们在众人的当中要居上不居下，要居首不居尾。上帝祝福他们，让他们身体健壮，灵魂兴盛，所做的一切尽都美好。奉主耶稣的名来祝福他们。阿门。咱三甲来听上帝的话，诗篇23篇1节到6节，诗篇23篇，白话译本第595页，国语本第673页，诗篇23篇。耶和华是我的牧者，我无欠亏。伊予我倒伫青翠的草坡，带我伫安静的水边。伊予我的灵魂精英，为着伊的名，带我行伊的路。我虽然行过死命的山谷，也无惊灾害，因为你甲我伫咧，你的腿、你的管安慰我。伫对你的面前，你甲我摆设宴席，你用油抹我的头壳，我的腿换出来。稳定甲慈悲结合对我到一世人，我要永远徛伫了我的厝。以上，愿上帝祝福咱大家。下面杨牧师讲的题目是：上帝是我的牧者。听起来这牧师以及各位兄弟姊妹特别平安，18岁。咱台湾人咧请安拢讲18岁吼，无论半暝拄着嘛，嘛讲18岁。咱基督徒请安，拢讲平安。总是咱是基督徒，总是咱也是台湾人。咱请安的时嘛，通讲18岁，因为咱是上帝养分。拄则咱所读圣经甲咱讲耶和华是我的牧者，我无欠亏。伊予我倒伫青翠的草坡，带我到安静的水边。咱伫青翠草坡，通得着食饱；伫安静的水边，通得着止渴，通得着安息。所以咱做基督徒，是通讲咱是一个会通对上帝恩典来得着食饱的基督徒。总是世间的即个食物，互咱拢了过会了。只有上帝所赏赐互咱灵魂的食物，是迄个互咱灵魂得着止渴的活水泉，咱才当永远袂过枵，永远袂过喙干。所以咱做上帝养着来的羊仔，上帝是咱的导牧者，牧者带咱去到倒位，咱听牧者的声，缀牧者的脚步来行。咱就得着食饱，咱就得着止渴，咱就得着会通倒来，通得着安息。所以，所听弟姊妹，今仔日我用上帝是咱的导牧者，来甲咱做伙来分享。诗篇23篇也是咱所真熟的即个圣经。诗篇23篇大概无成文的统计吼，大概是全世界有人安尼。用吟诗来吟，是讲用宣念，是用感动，是用安慰，是用祝福使用，会通讲是使用上济的经文。所以咱的确拢真熟伫即段的即个经文。今仔日我要用羊仔的角度，嘛要用军队牧者，咱是耶稣的学生，华语的。圣经讲咱是门徒咱做门徒，安尼一个角度来看诗篇23篇咧甲咱分享，咧甲咱讲起做耶稣的学生，做门徒，伫教会内底，缀咱的导牧者咧行，缀咱的上帝咧做，咧侍奉，咧互咱的教会得着国顶。这是一款咱会当来叫做门徒的运动，也是讲学生的运动。所以今仔日我哋用安尼的题目，用安尼角度，甲咱做伙来分享。
且咱议员甲咱的圣经拍开吼，咱伫即个诗篇23篇的中间，咱所看到的，特别伫第1节到第3节的所在，甲咱讲耶和华是咱的牧者，上帝是咱的大牧者，对牧者会当得到饱，会当得到止渴，会当得到安息。现在咱若要去台湾的即个山顶，咱来看到真侪饲养的人，总是咱有机会去到即个清境的农场、亲近农场吼，伫遐有出特别的活动叫做绵羊秀吼。你若要伫遐看过即个绵羊秀吼，你就搁较会当明白诗篇23篇的第1节到第3节伫遐咧讲起，即个其实羊是照百科全书来讲吼，羊是一种真软正的动物，伊袂晓保护家己，伊真够着生囝吼。足容易会当来吓惊，这羊遮尔软弱，毋过伊阁是真安尼真宝贝即种的动物，真生，因为伊的毛是高经济的即个物件羊毛会当做穿的做用的迄个羊毛迄个跳出来迄个油羊仔油会当抹伊的皮会当做真侪用途，做装塔还是讲做衫来穿还是做真贵重真贵重的即个使用伊的肉真好食甚至羊仔骨羊仔骨嘛摕来咧做迄个煮面咧用的迄个高汤我想咱当想足侪用途啦我毋是这方面的专家，所以我毋知所以咱知影讲羊其实是真有经济的即个动物啦就是羊伊遮尔软正，所以伊足需要保护所以供养的人就变做最重要，牧者就变做最重要所以羊若愿意缀牧者的脚步，牧者得来因带。就带因到会当得到食饱的所在，迄个草场、青翠的草坡。羊若缀牧者的脚步来行，就会当得到止渴，到伫即个清净的水边，然后伫遐食饱，伫遐止渴，伫遐休困伫迄个日头落山的时阵，佮甲因拢总苦苦咧，苦转来到伫羊潮的所在。咱若要去到伫即个以色列地。是去到伫供养的所在，特别是伫以色列的所在，即个羊潮是无毛的，羊潮是无毛的。为什么羊潮无毛呢？因为迄个毛就是牧者暗时咧困的时阵，倒伫迄个羊毛的所在。所以耶稣讲，我是羊的毛，若无对毛入来，就是插来，就是强盗，就是要来偷摕，就是要来。杀害就是要来毁坏，所以迄个牧者倒伫即个羊毛的即个气质高的即个门徛的所在，上面伊做羊仔的物件，上面伊对内伊咧顾遮羊仔，对外伊咧抵挡遮个准备要来伤害羊仔遮个同款的灾害。所以咱伫遐，咱看到第1节到第3节。写诗的大标，用伊囡仔时代的经验、供养的经验，伊伫遐咧讲起即个做一个牧者，羊仔缀牧者得着饱，得着止渴，得着安息。牧者嘛，诚侪羊仔的诚侪羊仔的保护。所以咱伫遐遮，咱就佫看到第40个所在，讲我虽然经过死荫的山谷，也毋惊灾害，你的腿、你的拐安慰我。牧者的手举迄个管，还是举迄个木钿，还是举迄个供养的迄个竹篙无论伊是啥物形的一个问号安尼形的还是一支直直安尼形的总是羊仔伫远会当看到迄个牧者的形影，嘛当看到牧者的手所举的即支管、甲即支木钿。所以你的腿、你的管在安慰我，所以牧者的手所举的即个，的确毋是伫后壁面，
条表面就看袂到啊。牧者是行伫个羊群的头前，行伫羊仔的上头前，有迄个引带的意思，嘛有引带实质的即个目的。牧者的碗成做一个记号，当你愿意仰望看到牧者伫你的头前，远看到的时，看到迄个腿，还是迄个管的时阵，你就得到安慰。伫咧危险来的时阵，伫咧野兽要来吞噬的时阵，这羊仔着惊的时阵，秘伫牧者的头遮后，这牧者的腿、牧者的管，就成做一个抵挡的武器。伫咱个礼拜堂的后壁吼，有一包迄个主要所是咱的大牧者咧带羊群的即个图吼，特别我即摆会当看得足清楚吼，就是一个安尼的画面吼，青翠草坡，安静水边，牧者行伫即个羊群的头前，所以当伫迄个边塔的草场、溪水边，也是渐渐行去迄个山岭，弯弯翘翘的迄个道路。是落山了后，入去伫迄个阴暗的山谷，所以迄个满满迄个阴暗、阴暗的山谷，有迄个惊尔。伫咧黑暗的中间，毋知有啥物野兽会走出来无？伫咱的队伍行过了后，伫咱的脚趾后，毋知有啥物款是通惊吓的物，通惊吓的野兽会来掠羊仔去。所以讲羊的人行伫头前，大声来扫毒，来赶扫，才会阴暗，才会惊吓。所以大帝王用伊的经验，伊讲虽然经过死荫的山谷，嘛毋惊灾害，因为牧者的腿、牧者的管来安慰咱。我一来看棒球吼，毋知咱中间有看过共款的现场吼，爱看即个MLB 吼，职棒大联盟安尼吼，爱看迄个棒球吼。拍棒球的人吼，咱知影迄个棒球场一定爱足平的吼，一定爱有红土的，有迄个草坡的吼。即两个消息讲有迄个人工的草皮吼，搁较好扫球，搁较迄个走了搁较顺吼，速度搁较紧吼。伫迄个棒球场要求的就是迄个规个棒球场爱足边塔吼。毋过棒球场内底有一个所在特别。比其他的所在更较关心我，就是迄个投手吼，投手的迄个投手丘吼，投手的迄个投手丘，比迄个1垒、2垒、3垒，也是外野吼，也是本垒，更较关心我。真侪人想讲，这投手伫即个队伍内底是上要紧的一个角色啦吼，因为迄个伊投的球吼，决定球队吼，会当赢还是输，是足重要的一个因素吼。毋过真少人知影讲迄个投手丘啥爱搁较悬一点啊吼。我捌听迄个拍棒球的人咧讲，讲迄个投手丘搁悬一点啊吼，有一个最重要的目的，就是互队友会当看到讲，咱的灵魂人物，就是即个投手吼，徛伫投手丘顶面吼，是毋是还佫真有精神啊？是毋是还佫真有气力啦？是毋是伫迄个队伍迄个安尼小可输的时阵，迄个分数，迄个较输对手的时阵吼，投手有落志无？吼，所以迄个投手手小可较悬一点啊，就是互所有的队友会当看到牧者，慢慢亲像是安尼一个角色。耶稣是咱仰望的目标，咱若是愿意举起咱的头，注视看耶稣。耶稣就成做咱迄个，亲像咱的队伍的投手共款。咱看到耶稣，咱就看到伊赢过即世间的死亡，赢过即世间的惊吓。伊为着咱担当一切的苦难，伊的伤痕，伊受鞭拍，咱得到医治，互咱得到安慰。所以耶稣大声因为着咱做这个模样，伊是牧者。伊是咱应该的仰望来仰望的，所以姊妹，你拄着得时不得时的时阵，正在有开喙来呼求讲主耶稣啊救我，还是主耶稣啊帮助我，这是一个上基本的祈祷。毋知咱有用安尼来做咱祈祷的生活无？所以耶稣是咱的牧者，
耶稣是咱的导手，耶稣是咱通仰望的目标。所以咱的生命中间袂当无耶稣，咱的生命中间袂当无注目看耶稣，咱的生命中间袂当无有耶稣做咱的方针。所以有当时听这个老辈在念这个歌诗吼，讲迄个天父吼，天父是咱的上帝吼，耶稣是咱的大兄啦吼，所以吼，这个咱的亲像咱的大兄吼，亲像咱的仰慕，亲像咱的仰望。耶稣诚做咱的牧者，伊伫头前咧传路，伊手所举的腿甲管，诚做咱的方针，诚做咱的记，诚做咱仰望的记号，诚做咱的力量。所以咱搁看到伫即个诗篇23篇的第2段，伫遐就咧讲起，讲即个信靠上帝的人，在灭亡的时代，伊所认来的耶和华上帝，上帝是伊的上帝，伊是上帝的百姓，伊贵为一个国家的君王。毋过伊伫上帝面前，伊亲像草场的羊，亲像羊仔安尼软食，伊的性命亲像羊仔安尼会无定着。伫伊人生所拄着得时不得时，是拄着人生的风波，咱知伊诚做一个国家的君王，伊也是时常领兵咧交战。大灭亡所建立的迄个用即个战争所拍落来的帝国吼，是即个犹大的帝国吼，这是一个伫即个因的历史顶面一个真大的王国。所以大灭亡伊虽然真好讲真，不伊伫上帝面前，伊犹原用伊性命的经验，咱看伊做谦卑，总是实际上是性命的经验，伊体会到的就是伊的性命真切。真软弱，患难来的时阵，战争的危险来的时阵，苦难来的时阵，伊犹原亲像羊仔呢，真容易受伤害，甚至真容易就来丧失性命。所以伊需要上帝做伊的上帝，伊需要上帝做伊的君王，需要上帝做伊的将军，需要上帝做伊及时的避难所、相避的所在，需要上帝做伊的关台，做伊的山寨。所以上帝做伊的顶牌，诚做上帝诚做伊为了伊交战的君王，这是代表伊生命的经历，就是生命的经验。所以伊伫即个第5节了后，伊讲伫我的对着面前，互我排水印象，盐油抹我的头壳，我快抹出来。伫对着面前来排水印象。现在而且有一个意义，是咧讲当君王做咱的将军，带咱去战争，一定较赢了后，才会对敌大输咱家己白白的，倒转来伫咱的庆功宴伫咱的庆祝的时阵家己白的，诚做咱的骹大椅伫过去才会战争了后，即个输的一边，伊的武器是因所。因的城市，互人抢劫伊赢的一边，家己抢劫，家己抢了人也去做丁才会财物就变做即个战利品，然后因会庆功，才会抵抗，才会偷人将军受绑，更伫迄个庆功的中间，来车倒伫迄个涂骹，然后来搭伫因的头，搭伫因的面，伫遐。啉酒食肉来庆功，这个角度咱会当看到。总是另外，佫有一个真要紧的角度就是伫犹太人的风俗内底，除非是朋友，若无袂当做伙坐伫桌仔顶面食饭会当伫做伙伫桌仔顶面食饭，做伙食宴席，做伙啉食，一定是朋友。若准做毋是朋友。嘛会伫暂时咱的冤仇的中间，把迄个冤仇化解，把迄个冤仇放下。所以有当时咱若有印象，就是牧师咧主持圣餐的时阵，伫咧分饼甲分粿的时阵，拢会甲咱讲，
讲你若记得，你甲你的兄弟中间，啥物人有缺陷，你着先放下，去甲伊和好，才来同坐主的道。所以，同坐主的道，同坐道，做伙啉食，绝对毋是对着啊。所以，当咱用安尼的角度来看即句话的时阵，伫我对着的面前，甲我摆设印象，咱要甲对着和好，咱无要去做对着，咱要化解即种敌意哈，化解敌意哈，咱要化解即种做对着的关系，化解即种对着的冲突，咱要因为上帝的名，咱要三角来和好，所以咱要坐落来做伙来敬正。所以伫我对着的面前，甲我摆设印象。所以咱已经无去做对着啊，咱和好啊。所以咱得用油三角来抹，互相来祝福。抹油是一个祝福的意思，互相抹油，互相接待，然后咱的杯满出来，上帝嘛欢喜，上帝嘛盼顾，祝福互咱，因为咱的和好，得到上帝大大的祝福。所以因为咱化敌为友，因为咱的和好，所以咱诚做上帝所欢喜。所以咱诚做上帝的百姓，咱本来就是上帝的样，咱下伫牧者的欢喜，下伫牧者的心意，咱听牧者的声，爬牧者的脚步，照牧者的心意来行来滚队。所以咱互牧者带去到伫迄个羊条内底，带去到伫青翠的草坡、安静的水边，伫遐直直安息。滚队对上帝的人有迄个永远的祝福。永远的愿望就是要永远徛起伫耶和华的厝，要永远徛起伫耶和华的厝，所以有恩典慈悲对咱到一世人。所以这是诗篇23篇，这个所写诗的人用伊人生的经验，用伊人生期待、人生的经验、得时不得时中间的经验，以及甲对着化消和解。得到上帝欢喜，然后听候要领受迄个上帝大大的祝福，对今生直到来世。所以今仔日咱读这个诗篇23篇，咱伫遮咱看见军队主的人，做耶稣的学生的人，做上帝的门徒的人，咱咧教会是一个耶稣的门徒，咱每一个人拢是上帝的学生，是耶稣的学生。咱爱将即款的好消息去传落别人。传福音是主耶稣要离开世间上天以前所交托予咱。马太福音28章20节，伊遐甲咱讲即个大使命，讲咱着普天的去传福音，互万百姓，佮互三位一体上帝的名，来行洗礼，为归伫上帝的名里面。这是互咱的大使命，这是传福音，这是做学生的职责，这是蒙道的运动。对耶稣所透开安尼一个命令，也是所透开安尼的一个运动。所以咱普世教会拢应该伫即个运动，应该伫即个潮流这是无落伍，这是世界潮流，这是耶稣的命令，这是耶稣所启发咱应该去做的一个运动。所以伫遮伫最后咱有几项来甲咱做分享来提醒咱来想头一项，就是伫即个蒙道运动，伫即个羊群缀牧者，伫即个咱的牧者伫头前咧带路，徛伫羊仔的角度，就是爱有愿意跟队的羊仔，爱有迄个愿意来跟队，有愿意的队员爱有愿意，因为即个运动也是咱即个 team， 咱即个队伍，咱是一个团队。咱是一个团队，咱要有愿意的队员咱要有愿意的队员，爱愿意做伙，咱做一队咱爱愿意做伙来做这个运动，咱爱愿意做伙来拍这个比赛，是咱是主要做羊群，咱爱愿意做一群咱爱愿意做一群来跟对耶稣的脚步。咱伫约翰福音第10章的所在，咱当看到讲，咱诚做一群咱伫特别伫即个第5节的所在，咱会当伫遐看到讲，羊仔捌牧者的声，羊仔
军队牧者、洋仔捌牧者。啊，所以咱是一个团队，咱是一个 team， 咱得较互相熟悉，咱互相相爱，咱成做一个队伍。啊，所以爱有愿意，咱愿意成做互相成做队员，咱爱互相成做同工，咱爱愿意互相成做耶稣的学生，成做门徒，咱才能继续耶稣所甲咱讲起，耶稣所甲咱启示，耶稣所甲咱命令。这个门徒运动，咱才能继续这个投资命，这是第一点。所以继续的第二点，就是咱既然是队员，安尼什么人是咱的队长？耶稣是咱的队长。所以咱来捌耶稣，咱来知耶稣。今仔日咱的长老带咱敬拜的时阵，一开始甲咱问一句话：伊讲信耶稣有啥物好？哦，信耶稣有啥物好？咱做基督徒有啥物好？啊，是讲咱要共传福音。福音的内容是啥物？啊，所以咱若是要上简单讲，福音的内容就是上简单讲，就是认捌主耶稣，因为伊是听咱的牧者，因为伊是咱的队长，伊是祝福的源头，伊是互咱得到食饱，得到止渴，得到安息甲安慰的上帝。哦，咱会当上足济啦吼。啊，所以咱爱认捌咱的耶稣。咱认捌咱的队长，咱会知影，什么人是咱的队长，什么人是咱的先生。主耶稣是咱的先生，咱是伊的学生。咱若是伫学校读册，咱将做一个班级，咱的班级一定是导师，这导师甲咱带，甲咱教，甲咱带领，甲咱祝福，甲咱帮助，甲咱安慰，甲咱扶持。所以耶稣就是咱的队长。耶稣就是咱的导师，啊，所以咱嘛讲，耶稣是咱的是咱的阿兄咱咧讲讲天父是阮阿爹，啊，耶稣是阮阿兄亲像安尼，咧讲起讲上帝是咱的祝福，主耶稣是咱的队长啦主耶稣是咱的队长，是咱的导师，是迄个大圣咱伫头前咧。咧行的牧者是咱伫咱的头前大先咧跑走的即个咱的身份。啊，所以伫遮咱看到第三点，伫即个经文内底所甲咱提醒的，就是伫遮咱成做一个愿意的队员，咱有咱的队长，就是讲咱成做学生，咱有咱的导师咧甲咱带。安尼，咱这队伍，咱这队伍来形成，咱这运动来形成，咱叫做耶稣的学生，咱叫做一个教会。安尼，咱的教会存在有啥物目的无？咱的团队有啥物目的无？咱叫做一个队伍有啥物目的无？棒球队叫做一队，为着一个什么款的目的？为着要赢嘛，为着要得胜。所以咱叫做一个教会，咱叫做耶稣的团队。叫做耶稣学生，咱叫做一个队伍，咱就是为着上帝来得胜，为着上帝来得到较赢，要赢什么？要赢更较侪灵魂，要得到更较侪灵魂来得救。所以咱第一只咱会当看到，咱拄则所读的，伫我对着的面前摆设印象。所以咱我伫讲伫对着的面前摆设印象有两个意义，拄则有讲起第一个意义就是消灭。就是两军交战的时阵，咱甲对敌甲开始了，甲因的头人、因的勇士、因的将军甲绑起来，伫咱建功的时阵，伫咱演射的时阵，甲打咧涂骹，甲捆着伫咧涂骹，表示咱的胜利，咱会甲歼灭、消灭，这是战争的一个方法啦。毋过耶稣伊所用的方法是。第二种，伫即段的圣经也是犹太人因久以来的风俗，就是讲咱无去做对敌，所以咱会当伫咱的面前来摆设印象，拜倒啊，做伙来食饭。所以咱要化敌为友，咱要做和平的使者，做和解的记号。伫咱要甲人中间，咱要甲世间人的中间的关系，是一个和好的关系，一个和解的关系。咱要带因。来到伫咱的牧者的面前，
咱要带因来到伫耶稣的面前，要带因来到上帝的面前，伫迄遮因为圣神的感动，互咱诚做好好一群，互咱诚做诚做迄个上帝所欢喜好好的即个兄弟甲姊妹。咱会当来看一位就是伫即个约翰福音，伫迄个约翰福音第10章的所在，伫遮咧讲牧者对这第1节开始，一直到第16节的所在16节的所在，咱要来看第16节如果你无圣经无出来念第16节讲，我还有羊，毋是属伫这条的，我的确着带因来，因也要听我的声，搁要成做一群，归一个牧者。我搁有羊伫这个羊条以外，这羊我要甲伊带来，要入来咱的条内底，要甲咱合作一群，因为合作一群，这羊拢听牧者的声音。这羊拢认捌牧者，牧者也捌这羊会晓叫羊的名，嘛捌羊的声。那用咱的今仔日话来讲，虽然所检测今仔日伫咱的中间，透过牧师的证道来甲咱讲离湾教会兄弟姊妹，伫离湾教会以外，还佫有属耶稣的羊，所以咱要去甲因带来伫咱离湾教会，要甲咱做同一个教会肢体，要甲咱做同一个教会同工，要甲咱做咱同教会兄弟姊妹，因为咱拢是耶稣用伊的保护血所设立的教会，用伊的保护血所赎回的灵魂甲肢体，咱拢是耶稣的羊仔，咱拢是耶稣的学生，咱要甲中外南山咧西遮，拢总要甲伊找倒来，甲伊带倒来。甲伊引带来到咱中间，要合作一群。所以兄弟姊妹，我想，这个道理到遮到伫这个尾声的时阵，咱知影，成做一条，伫我的对着的面前来摆设恁遮，我真愿意来甲咱分享，来甲咱提醒的，就是这个对耶稣的身躯。伊为咱顶十字架所流宝血，所互咱体会着、经验着的，也是代表王所亲身经验着。伊发动遐尼济摆的战争，开始会对着万讲扫罗开始清大笔开始万伊走遍遐尼济对着，我相信伊到第年老的时阵，伊到伊甲上帝讲，伊要去圣诞的时阵，上帝无爱互伊去，因为伊手满的血，对着老人的血，迄个战争的中间对着的血，我相信的确有真深的感觉，为着上帝得到这个城市，也是为着上帝得到这个国，毋是用走遍的啦是用好，是用和解，是用甲对着化敌为友，来得到活命，得到灵魂，做伙来同齐主的道。我想这诚做今仔日咱特别咧读即句话时，伫我的对着的面前，摆设印象，这个真要紧的一个道理。所以我要永远徛起伫耶和华的厝，因为有恩典慈悲缀咱。所以我想，这是咱伫咱。踮伫即世间，咱诚做基督徒上帝所互咱的应允伫即个马可福音的所在，伫马可福音第10章的30节，马可福音第10章的30节，伫遐讲，有人来问耶稣讲，什么人？对耶稣的人爱诚做一个什么款的人？耶稣甲因讲，要对我的人，来为着福音的缘来放杀。田园厝底兄弟姊妹、老母老爸、囝儿种种，意思讲爱放杀这个世间。那呢，对耶稣拢爱放杀，安尼咱要得到啥物？兄弟姊妹，咱的道理嘛是讲来对耶稣，你逐项拢爱放杀。安尼拄好，咱教会都走了因为拢爱放杀，拢无得到，安尼
即款道理免叫做福音嘞，所以耶稣第30节讲放在家就伫现时无得到百倍，无得到这田园厝的父母囝儿这种种总是嘞，搁伫来世未得到永远活。伫今世，咱虽然无通得到百倍，而且即句话的意思毋是讲一定袂当得到百倍。就是讲咱伫今世，咱对耶稣的人，咱有可能当得到祝福，但是无一定人拢得到百倍的祝福。毋过咧，迄个正确的永远是伫来世，伫上帝的国度，伫上帝的国度，伫咱受敬接入上帝国度的时阵，迄个过门的彼得甲天使讲好，搁真中罗卜入来，甲你的主人三较欢喜，来入上帝的国。下下咱要得到来伫来世得到永远的活命，这是军队上帝做学生、做门徒，军队耶稣做学生、做门徒的永远，就是伫咱来世、伫未来的生命，要得到永远的活命。这也是诗篇23篇最后一句话讲：得到恩典慈悲缀我到一世人，我们永远徛起伫耶和华的厝，要永远徛起伫上帝的厝。这是未来的祝福，伫永远的活命。所以兄弟姊妹，咱的上帝是咱导牧者，咱导牧者，咱得到有报酬，咱导牧者得到有永远的活命，咱导牧者伫今生要得到教育，得到帮助，得到指看，得到安息，得到安慰。咱伫不得时的时阵，咱的头前有咱的牧者甲咱带路，有耶稣做拯救的记号，伫咱的头前面，互咱得到瓦靠。咱也伫耶稣的即个呼召下面，咱要传福音互万百姓，咱要为着耶稣来精神好的精神，来得胜，搁再得胜，来为着主得到搁较侪的灵魂，互世间的灵魂因为咱做淡薄的工，伫上帝的成就内底，来侪侪人灵魂来得到得救，但先要对咱的家来开始。咱伫今生要得到祝福，就算无得到百倍祝福，嘛要伫来世得到永远活，因为咱要永远徛起伫耶和华的厝，有恩典慈悲缀咱到一世人。所以愿上帝祝福咱，今仔日诗篇23篇的道理入咱的耳，入咱的心，互咱得到安慰，得到祝福，得到大大的激励。咱三个来祈祷，天父，阮的上帝，感谢你。感谢你的话语，搁一摆，互阮的心来得到火热，来得到激励，互阮有耳孔通听，就听，因为你是阮导牧者，你伫头前要带路，你的腿、你的管，拢安慰阮，你要带阮，毋但伫今生，到伫迄个得到帮助、得到指看的草坡甲水泉边，要互阮得到安息。互阮得到安慰，你要互阮今生得到百倍的祝福。就算无得到百倍祝福，伫来世阮犹原有一个更较深的愿望就是得到永远的活命。这是你互阮的应允，阮天条即个永远无放杀。要请做阮骹上的顶，请做阮路上的光。感谢上帝听阮的祈祷，你能将安尼。恳求、祈祷、感谢，我是奉耶稣名来祈祷。